现在再次获得上手的机会。Eight。进攻成功率啊，其实差的不是很多啊，85-83，但是一些关键球上啊，瑞恩戴还能把握住机会。Nine。一红一黑啊，两红一黑。长台怀特打得反而好啊，就是获得机会的能力要更强一些。到位率啊，较位成功率啊，89-86，127-55，这是一个单杆的最高得分。Sixteen。Seventeen。这个时候啊，其实领先的比较多，分数领先的比较多。然后对手呢实力也不是很强，他可以考虑去打这个147。24。一个小低杆啊，来去叫黑球。25。哎，我们看啊，这个导播已经给到了啊，在一红两红一黑的时候，我就说啊，这可以打一下。哦，这就没了啊，这个没有意义了，去了吧，去了吧，去了吧。32。33。这个镜头去了算了啊，没有用了，啊，去掉了。38。36。这个英锦赛的单杆最高分呢，有一个15,000英镑的奖金。啊，是的啊，就是左下方那个字幕啊，如果出现一红一黑啊，两红两黑的字幕，一般就是导播啊表达的意思呢，就是这一局呢有可能会出147，因为现场的这个台面的这个局面是支持球员去打147的，52。所以说导播呢会给出这样一个提示。53。一般来讲呢，就是像这种瑞恩戴这种级别的球员，至少要打到就三套以上啊，三套以上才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提示。像奥沙利文呢，就是出现打了一套，一红一黑，一红一黑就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提示。现场这个积分系统啊，是非常完善。59。不过有些数据呢，它没有必要让我们看到，它想让我们看到的时候，都随时可以调出来啊。比如说现在打了几 60。 个红球啊，几个黑球啊，几个彩球啊，都能看到。你需要点一个按钮啊，就可以看到。弹一库啊，来叫球队的右侧，下方这一侧。
包括这个啊，包括这个 head 啊 ，remaining 啊，这个分数呢也是实时的啊，只要他想弹就要弹出来。68。现场也没有掌声啊，已经超分了，现场也没有掌声。前十六的第一轮奖金算不算排名 ？75。前十六的第一轮奖金。76。我记得是不算啊，我记得是不算。有奖金啊，但是可能是不在排名里面啊。我印象当中是这样。有知道的朋友啊，可以说一下。83。算的是吗？哎，对了，我看一下啊，看一下。84。对，上半夜的比赛有一个人赢获胜啊，看一下。啊，是算的啊，哦、啊，输了之后是吧？输了之后啊，输了之后赵欣彤是输了，那么他的他就是没有算啊，不算啊，不算，对，不算。因为赵欣彤输了，那么他英锦赛的这个积分呢就是零啊，英锦赛获得的积分就是零。马开伦赢了，那么他现在的获得的积分就是15000啊，15000，这是不算的啊。瑞代打出了个人的本场比赛的第二杆破百，邀请赛就和这个排名赛和这个系统就没有任何关系啊。邀请赛的奖金就不算入这个球员的积分啊奖金系统里面。这是单杆的最高得分啊，第一天是127啊，这个数据给的太快啊。5-1啊，这是一个很正常的比分啊。开赛的第一局啊，我说吉米怀特啊，顶多能赢。